闺女。哥呀，呆子。哎呀，辨识能力都没有。兄弟们许个愿呗，祝张大爷早日成老板。好，兄弟们一起嘛，就是各自兄弟出去拍。别出去啊，说出来就是兄弟就不灵了。他刚刚那个轻轻那一吹杀了我了。是新东方。来，我们今天还有人生日。我感觉我是吃蛋糕吃的最瘦的一次了吧。哇，布丁会着火，布丁会着火，布丁会着火。没再好的呼吸，时间将它慢慢融化，但为开了，兄弟们，辛苦了。